嗨，大家好，我是LV 小 Peter。我开这个广州小 Peter 这个频道呢，刚开通也不很久，大概有1个月吧。我也拍了2集的视频，单反机还有另外一个口袋相机，都是佳能的。呃，因为其实我很喜欢呢，就是拍照，但是呢，我对于这些真的是摄影方面呢、录像方面呢，也不是一个很专业的人。不过呢，我只不过是喜欢、感兴趣而已。那要是大家呢，就是看我的视频，也是有缘分吧。我是以一个不专业的一个人士就是分享一下呢那个业余的爱好，对相机这些呢的一些看法。我也一般呢，我在这个频道来说呢，也不会说介绍一些开箱节目也不会怎么用这些相机怎么用，因为呢，在这个 YouTube 这个视频网站来说呢，大部分呢的人呢都讲的比较详细一点，做得很好，所以呢也没有必要一定然后我要拍这个频道呢，一定要拍得很专业，只是以一个普通人的想法来跟大家分享了。那今天呢，我就跟大家讲一讲呢，就是我在早几年前呢，我就是到一个电脑城吧，美国的，就是看到呢这个 GoPro 3+，就是这种这个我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就是这种。但是呢，我看见呢，就是在那个大厅那里他用这种 GoPro 来演示一个大的荧幕，就看见呢，就是那个场景呢比较漂亮，就是他拍的比较好等于是拍的比较好，因为他是要卖这种 GoPro 这种运动相机的广告嘛，当然他们比较专业的。那我看了之后呢，我就心动了越看越好看一看那个价钱当时是399块钱美金的，我一想，哎呦，这个也很贵，所以呢，当时呢还是不舍得掏这个钱的然后呢就离开之后呢，我在路上呢想来想去呢，又忍不住我又回去再看一看这个 GoPro 这个运动相机那个介绍的那个广告画面，的确呢也是很吸引人的。那我想，哎呀，既然这个价钱呢，399块钱美金呢，贵是贵了一点，不过呢，可能呢，它这个画质好像还不错，看上去我也觉得很满意。结果呢，后来我呢下定决心呢，就买了，就买了。买了之后呢，那我也很开心呢，我就用来拍就放在车上由于它是广角，那当时我觉得它非常好的地方就是，我用手机拍自己，就拍这么一个窄，就是那个宽度不够大。用这个来拍呢，我放在车上的话呢，把我整个后面的箱呢都压缩了就是可以把全部的我连后面的车
都能够看得一清二楚。当然呢，它是变了形的，就等于猫眼一样哈，它就等于猫眼一样，所以但是还是可以。那我就觉得这个挺好的。那我到朋友那里呢，有一次去喝啤酒，那我也忍不住拿这个东西来拍录像，但是呢，这个呢就是晚上还是不行的。你看这个我现在几点钟了？现在是7:30。这个晚上啊，你要是用这个东西来拍的话呢，那效果的确是很差很差的，连手机都比不上。所以这个机呢，这个 GoPro 这个第3代吧只能够说是阳光特别灿烂的时候，你才能够用它来拍。但是拍这个东西呢，其实呢，我当时呢也不懂得是什么叫运动相机啦，还是什么相机啦，我也是觉得好玩才买这么一个小的东西啊。那据我后来看这些介绍的话呢，一般呢他们都是，比如是一个体育爱好者，运动的哈，就怎么叫运动呢？你可以看别人的视频，知道什么叫运动的相机吗？就绑在手上啊，什么脚上啊，它当时是有这个防水套的，防水套，这个一放在这个地方啊，这个冲浪啊之类的。那看来也就它的可以放在这里啊，这样这样才能够防水。但是呢，我也不是体育爱好者，所以买这个东西后来呢也因为晚上用，我也拍了一下呢，就觉得效果也一般般，所以既然买了吧，我就用的比较少。但是我也还没有真的是想用在这个拍自媒体这个作用上，我还是喜欢用手机，因为手机方便嘛，一看就清清晰晰嘛。这里后面它是没有这个液晶的，但是可以去买的要$70，但是就不买了，就用手机。用手机这个就是没有多大的什么作用，所以呢，就买回来呢也放在等于是收藏吧，没有什么用，因为我觉得这个好像用不上，而且的确那个画质啊方面呢，我也觉得也没什么用，我也没有，当时也就是说，手机那个软件就是偏激软件呢，它拍的图像嘛要偏激的嘛，但是手机软件也比较少。我是用三星安卓手机的。用电脑的话，我觉得就来美国嘛哈，来美国你要去工作的哈，没有时间去玩这个东西，所以我就把它放下，一直用手机来拍。好了，后来我自己呢拍这些自媒体啊，就是自己玩了哈，自己记录一下我在美国洛杉矶这边的生活的话呢，那我呢就会自己拍自己，我是广州人嘛哈，就自己玩就记录一下生活而已，记录生活。我也没有想到一定要1000个订阅户啊，还有一个4000小时啊，这些我都不知道。就是我当时网这些自媒体纯粹是一种记录生活，就等于是自己去一种兴趣而已。然后后来我用手机拍的时候呢，当然你也会自己会看别人的视频，就是因为网络上嘛很多介绍一些单反机啊，还有其他的口袋相机这些我也会看。但我既然买了这个 GoPro 这个3的话呢，那我也经常去看，发现这拍的也挺不错。
所以后来呢，我慢慢呢就买了单反机80佳能80D。那我已经做了视频，就说这个拍的效果，大家有兴趣的可以看一看。就是我不是说很专业的去拍，就是一个普通的爱好者而已，所以我拍出的东西呢，可能也一定有代表性的就是我没有经过特殊的去人为的去要拍得很好，或者去推销什么产品之类，就是按照我自己一般人嘛一般人的去玩这些相机这样怎么拍就怎么拍的话。所以呢，这个就很有代表性，因为很多人呢就看视频，想买单反机或者买什么相机，一般呢都可能不是专业，但是看别人要拍这个自媒体还有呢去旅游的时候呢，要想拍一些好的景色心里也心动了心动，那也不知买什么机好。那肯定不知道，所以呢就买我也是一样，这个机呢它没有防抖功能就是说你要是你自己走在马路上这样拍自己的话还可以，但是你要是拍别的东西的话，震动大家有兴趣的可以看别人的视频，这个 GoPro 3都有这个详细的介绍，那我就不拍外景来给大家对照，我就这么说它是没有防抖的。后来呢在上一年的时候2019年的时候呢，大概8月份的时候呢，那我就买了一台这个机GoPro 7这个这个有液晶的，有液晶片的，可以我也不打开来了反正大家也知道，这个有兴趣的也可以看看别人的介绍。这个呢就防抖了这个防抖了，这个也挺方便的，就是当然这个东西呢也是在特定的场所才发挥有作用，就是还是那一句，还是用来游泳运动这些捆在身上去拍或者是一个背包你放在这个地方去拍，这个的防抖还不错，防抖不错。这个只是局限于特定的环境，你要是真的想拍一些好的景色的话，你还是不能够全部靠它任何这种小机械现在已经出了 GoPro 8了，但你也不要相信，就是说我不是说大家不买不然的话要厂家什么什么就觉得真的你不买是你的事，人家喜欢但是我今天我只是一个普通爱好者，我就跟大家我的心得就是这个只是特定环境来拍的，要是真的要拍好的话呢，其实现在手机真的很漂亮，手机又方便液晶又大，很随意的特别像我们这些拍自媒体不需要用到这种机，这个哪怕对着自己去照不用一个手机，你哪条一条杆你用手机就对着自己能说上5-6分钟就 OK。就是做自媒体来说自媒体现在手机真的很方便，你丢在地上也不心痛
就很方便。去旅游也是，什么景点呢，你就拿着这个手机，拿条棍啊绑起来啊，就对着自己说这个景色，介绍什么景色。估计你的内容好 ，OK， 就做自媒体啊，就是你说的内容好就行啊。因为这个东西呢，这个有时候也不是说十分的理想啊。我买的时候也是399块钱，就是说这2台 GoPro， 这2台 GoPro。都是399块钱，所以呢，现在也出了 GoPro 8了。基本上我出到 GoPro 8呢，我也不会再去买。就按照我这1年来说哈，这个又买单反机啊，又买这个相机，也买了不少钱。另外呢，也买了无人机，无人机也是有。那个大疆翼的机，就是高空拍摄，1000多块钱。那以后呢，我会也介绍一下大疆翼拍摄的效果是很好啊，也不错啊，这个也不错。我觉得呢，就是说你有这个无人机的拍摄，那当然是很好了啊。虽然现在我不是经常用这种无人机去拍。我要做那个 LA 小 Peter， 做这些自媒体，完完全全的可以用手机，就一台好的手机，一定要好的手机哈，最新也行啊，这个就能够就是拍出好的节目。你看很多人拍这个自媒体啊，就是最好倒是到室外去，白天的去拍。那在家里拍呢，那当然呢，那个光线呢，就手机的光线肯定是比不上单反机，跟现在的相机嘛，现在出的专门拍自媒体的相机啊，都是。出的这些相机单反机，都是为这些做自媒体人提供的。那这些相机来说呢，单反机呢，在室内就最好。像我现在跟大家聊天说话，都是用单反啊，没有单反机，我也会用这个口袋的相机，佳能 G7S2。但是现在很多已经升级了，所以你要买电器，无论买手机或者买这个相机，现在呢每隔1-2年就有新的款式，但是你要追的话呢，没办法追，所以其实最重要的呢，还是。我现在呢，就是一个普通爱好者跟大家讲的，我的建议就是单反机不用买很贵的，大概呢就是300多块钱美金，400块钱的那个液晶可以叠的，可以看见自己的现在看见自己的就行，大概400块钱，单反机。不要买太大，买小一点，能拍录像，能拍照片。那换镜头，这个400元，那你足够你自己去拍这些自媒体，或者去拍风景。因为你的单反机，其实单反机是最好的了，反而呢买那些这个相机，就是说这些口袋相机呢，现在我的建议就是单反机，因为单反机现在也很有自动化了嘛，确实是比
口袋机好。但是呢，现在好像索尼那些无反相机呢，我之前也不知道叫什么叫无反，后来才知道它跟单反机只不过是没有那个机械的去反光镜而已，但是它的功能呢，还是跟这个单反差不多，但是体积上呢，它还是有优势的，更方便啊，是吧？你可以随时，所以呢，你要是不买单反的话，你就买一台无反的相机，价钱呢也不说越贵越好，你看适中就好，不要买最新的买早2年的产品也行，关键就是要录像。它现在那些无反的，它也是可以换镜头的，所以呢，你真正的想拍自媒体，你不是做很专业的你要做专业的，要挣钱的，你整个房间你都可以买这些相机镜头。你就是一种爱好的话呢，那我的建议，你就买台单反，你就买台无反的然后呢你有兴趣的可以买一台这个 GoPro， 就是这个现在出了8，但是你可以不买也可以就是我刚才说了，就是手机能做到很多。这个手机的防抖可能不一定好，但是现在有一些防抖的那个，就是专门是跟这个手机配套的一些防抖的一些大概也是100-200块钱，这个样子就是一个，就是大家呢可以在别人的视频那里，或者你可以搜索一下，就是手机防抖的一些配件，那你就肯定是搜索得到这些东西但是这个呢，其实也应用不上。你要真的去拍风景的话呢，你自己用手拿着这个手机练一下稳的这个手机它能够打电话，也能拍风景，也能够在外面随便可以做自媒体，坐在那里对着手机来讲话就行只要你的内容好自媒体就是内容嘛就行，就很简单。所以很多不一定要什么专业，或者连单反机什么机也不用买就是手机一台，真的是足够真是足够。现在手机特别的好所以我的建议就这样。所以我现在呢，既然呢因为我是感兴趣的嘛买了这么多结果呢，最后我还是觉得一台好手机就行，好手机让你真的觉得你做自媒体做的也还行，那你可以考虑买一台好的单反机或者无反机这样。但是你要是在外面就是在外面去拍的话呢，那你拍风景，那当然呢，绝对来说呢，这个立体感肯定是比手机好。因为其实你买按照我现在就是现在的理解，你买上单反机呢，关键的就是用来虚化背景用的，拍照片来说呢，
现在听说呢，现在手机也能虚化背景，不过呢就没有单反机那么好。单反机呢，它会换镜头，那单反机很多镜头，那你买什么镜头好了？那以前我也不懂这个东西，我可以帮你买单反机，就买一个长的，就是说什么段都是一体化，就不要买单独的买什么固定的镜头，那花的钱很多，那就买一个综合的镜头。就是中挺的，又能够拍远景，又能够拍近的，就一个就够了。那就不需要买太多的镜头。那我呢，买了多少个镜头啊？我买了4个镜头，但是很少用得上。我买了，现在都放在那个，就已经收藏起来了，很少用。所以这些都是经历过的事情，最后我想来想去，没必要。因为当时我买这个单反机的时候呢，人家是配套的$1600，你又买了，你又花了600块钱买多3个镜头，那真的是没有多大的用处。所以，我就是一般我个人的见解，就是做一个总结吧就是手机是第一位的，手机你要买好，这个无论你想拍这些自媒体也好，拍风景也好，手机很重要。你再有点爱好的话呢，你就买一台单反的机，或者无反就是好一点的。至于这个 GoPro 这个机，这个可买，都可以。我还有呢，我买了一个眼镜，眼镜可以拍摄的，160多块钱。我拍过了，质量很差，而且你的手动来动，你的头动来动去的，所以拍的东西不清楚，浪费了一些钱。所以呢，我现在呢，就跟大家按我个人的观点，手机，还有你做自媒体，内容为主，不要相信别的，除非你是有特别爱好。但是特别爱好呢，那还是我刚才说的，还是不要买那么多镜头，也不要买那么多什么。现在手机越来越好，真的越来越好当然这是我个人观点。那以后我这个频道我介绍大家的，还是我买，就是因为我还有一个 GoPro 7嘛，这个我倒是我还要拍一些风景，就给他做一参考。我拍的风景不是专业的去拍，就是普通人去拍，大家做一个参考。要是大家喜欢我这个频道的话呢，那个订阅我你就会看到我所买这些东西，我一定是按照一般人去玩耍的拍法，而不是教大家什么专业怎么的，就是一般般的这样拍就是这么个效果，直观一点，也不评论它好与坏就是一个直观的东西就好了。今天呢就跟大家呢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的关注。还有呢，这个
我也会介绍一些这个麦克风，外置麦克风，这个100多块钱啊，这个50多块钱，这个以后我会说这些东西都可以省略，就买一个就是领夹式的麦克风，又便宜，效果很好。你买很贵的，效果不一定好。好，那这个就下一次我跟大家介绍一下。现在这节呢就到这里。那希望呢大家呢喜欢一个不是专业的人讲的对相机这些拍摄的一些自己的想法不是专业的，对你们可能有帮助。